昨晚在宝鸡宾馆整理何尊资料，怎么一睁眼，我衣服呢？宾馆遭贼了，还是……恭喜宿主周元开启时空任务，伐纣灭商，并保证何尊顺利筑城。你是什么鬼？任务完成，可兑换任意愿望。当前任务：解救姬昌。姬昌，穿越？你跟我开什么玩笑？友情提示：当前时空为商纣王时期，宿主身份被俘羌人。羌人怎么了？这是一个吃人的时代，商人祭天宴饮，皆以羌人为食。6个时辰后，狱卒便会来提人。我马上是要被献祭。好消息，为确保宿主顺利完成任务，系统将提供新手大礼包1份。倒计时开始，活下去才能完成任务。完了，要被献祭了。对了，有求生道具。这不就是个普通的镜子吗？大王属下有要事禀报。哦，属下经过打探，近日王叔比干等人正在四处联络诸侯，到时准备一同觐见，想让大王您放了姬昌。既然姬昌那老东西善于卜算，转天你去牢里面跑一趟，问问清楚。大王高明，这下子姬昌必死无疑。破系统！你滚出来！合着就是把我扔这儿喂人是吧？不出来是吧？你让我拯救姬昌，爷还不伺候你了，大不了一死。18年后，爷爷还是一条好汉。小友，不妨事。3日之前，小友被抓进来，刚才忽见小友举止异常，说什么系统之类的话，还提到老夫的名字。老伯，你是？老夫姬昌。老伯，你被关押在此多长时间了？商王听信谗言，忌惮我西岐，又闻民间传我仁德盖主，便将我囚于此地，已有7年了。7年？历史上姬昌就是被囚了7年，他马上就要被放回去了。等等，他被囚7年，我现在来了，那他出狱的契机？坑爹系统！这怎么救姬昌？我俩拿勺子挖个地洞逃跑吗？小友，你……抱歉，刚才是我走神了。老伯，你被囚禁于此7年，难道从未想过出去？当初被传召而来，未曾预料到会被囚禁。老夫近日用尸草卜算，卦象显示将有一线生机。也许今日散一声，会带来好消息。我有办法救老伯出去。主公，我等无能，此次营救又败了，那纣王万变不松口。商王猜忌已深，意料之中。不过还请主公放心。属下准备联合各路诸侯，一同向帝辛进谏。他不放您，我们就集体陪囚，逼他让步。大叔，你们这么干，恐怕姬昌老伯明早就死。庶子胡言！我等救主，岂容你妄议？妄议？我只是说句实话而已。不妨
先听小友如何说。老伯因地心猜忌而被囚禁一次，连剑逼迫地心放人，不就是坐实了他笼络诸侯的罪名吗？可若不连剑，难道眼睁睁看着主公被囚？目前在朝歌参与营救老伯的都有哪些人？是如何做的？当初主公受诏来朝歌，我与伯邑考、姬发姬旦等人一同跟随，没想到地心因崇侯虎谗言，竟将主公被囚禁至今。幸得朝歌人吕尚相助，联络到朝中重臣，不断向地心进谏，想尽一切办法，这才得以保住主公性命。乖乖，这可都是历史书上的大人物啊！不过按时间推算，伯邑考可能……大叔，你们这是完全不懂救人的基本原理。敢问小友有何办法？进献，地心此人极度自信，但这恰好也是其性格弱点，好大喜功。只需献给地心世间难得一见的礼物。此是何物？真能管用。此物名为镜子，世间仅此一件，可照容颜。大人可将其作为稀奇重宝，献于妲己，他吹枕边风。便依小友之计。老伯这是为何？今日散医生临走之时告诉我，我儿伯邑考为救我而死，世间事最悲凉，莫过于白发人送黑发人。地心意在杀我，此事因我而起，便该从我这里结束。我愿一死，一了百了。只是可怜我儿伯邑考啊，一切都是命数。我父为商王征战，结果被囚禁致死。我儿伯邑考为救我而死，我如今身陷囹圄，恐怕也命不久矣。倒是连累小友，本来还答应带你出去。既然事已至此，便请老伯解答我心中一个疑惑。日后老伯做任何事，我绝不阻拦。小友请问便是。我听老伯不断提起天命，这天命该如何理解？万物生于天地，都是命数使然。我们羌人的命运，难道生下来就真的是食材？我见过一种植物，成熟之后，种子会粘在动物皮毛上，被带往更远方。有一种动物在遭遇危险时会断尾求生。万物生于天地之间，争的就是一线生机，这就是天命。躺平认命怎么可能是天命？天命便是争取一线生机。如今老伯你被囚禁，您若真旋身而去，在朝歌城为你奔走的其他人也会接着被杀，这就是你要的了断。我儿没了。这世上有压迫，必然就会有反抗。地心残暴，为何不能取而代之？命运之所以迷人精彩，不是因为人们顺从命运，恰恰是因为人们能通过一个个选择来改变命运的走向。小友所言有理。西伯侯，别来无恙。费大人有话，不妨直说。我奉大王之命，传闻侯爷精于卜算之道，今日便请侯爷算一算这大牢，是暂且困你几日，还是要就地埋了你这条性命？这还怎么算？算自己会死，地心便会以这是天命而顺水推舟杀了姬昌；算自己只是被暂困几日，那便是欺君之罪，还是个死。不过费仲这人是典型的无利不早起，今日能来，应该是散宜生的礼物送到了。对了，老伯，我有办法，快附耳过来。费大人，臣算明白了。哦，侯爷倒是说说，是生是死？雷霆雨露，皆是君恩。大王将臣囚于此处，是雷霆之威，警示臣心。若肯与臣一线生机，便是雨露之泽，
恩及草木。君心所至，便是臣的命数。臣不敢妄断分毫，唯有静候大王恩旨。哈哈哈哈哈哈！好一个雷霆雨露，皆是君恩。世人都说西伯侯姬昌乃是忠厚之臣，如今看来也不过和我一样。不过侯爷放心，我会将这话如实回禀大王。还请大人多美言几句。娘娘，此物为我稀奇重宝，世间仅此一件，特献与娘娘。哦，此为何物？此物能照出世间最美之人的容貌。天哪，我好美！大人且回去等着，一会儿等大王来了，我就将姬昌之事讲与他听。我好美啊！西伯侯大喜，大王下旨了，特赦您出狱。走吧，散医生他们想必已在外面等候。多谢老伯不弃。老夫能有今日，多亏小友。此番请随我一同出去。恭喜宿主完成拯救西伯侯姬昌出狱任务，奖励道具：一次性打火机。不是吧？这坑爹系统，别的穿越者不是给神兵利器，就是给绝世功法，到我这儿就整个打火机。这玩意儿在商朝一万打，点烟吗？走吧。此番能脱离有理之困，全赖各位奔走相助。这位是周元小友，在狱中为我出谋划策，此番脱困，他功劳不小。早就听散医生大人提起，有位小友智计过人，今日一见，果然气度不凡。将军过誉了，我不过是恰逢其会，说了几句实话罢了。多谢小友救我父亲，大恩不言谢。在下吕尚。小友年纪轻轻，却能在有理狱中保持清醒，还能想出进献脱困之策，不简单。乖乖，眼前这些人可了不得，全是日后伐纣灭商的大人物。主公，朝歌乃是非之地，我们需尽快收拾行装，返回西岐，迟则生变。不可，现在绝不能急着走。小友此话何意？留在朝歌，岂不是羊入虎口？我勒个豆儿，这可不好说呀。
纣王此人极度自负，又极好面子。我们越是急切离开，他越会觉得我们心怀鬼胎，反而会下令阻拦。朝堂上那些武将，比如黄飞虎，必定会进言劝纣王将老伯永远留在朝歌当人质。那我们岂不是进退两难啊？反其道而行之，明日早朝，老伯主动向纣王请命，说感念他的仁德，愿长久留在朝歌，为他宣扬圣德，让天下人皆知大王的旷世恩情。你的意思是，顺着纣王的性子来？正是，纣王最喜欢听奉承话，老伯这么一说，他定会龙颜大悦。他若觉得老伯对他忠心耿耿，反而会放我们走。毕竟，一个忠心的西伯侯放回去，比留在朝歌更能彰显他的仁德。万一纣王真的答应让父亲留下，那该如何是好？我已有后手，还请诸位依计行事。不出5日，咱们便可离开朝歌。小友尽管讲，只要能救我家主公，一切都行。其实也没多少事。明日退朝之后，大叔只需暗中告诉我费仲的去向即可。老伯能否尽快离开朝歌，他很关键。姬昌出狱这事儿，诸位如何看？姬昌此次出狱，必然会立即返回西岐，这无异于纵虎归山呐。最好是将其永远留在朝歌。有理，明日早朝，我便禀告大王。姬昌，孤念你素有贤名，在有里这些时日，想必也已知错，又感念你对孤的这份忠心，今日便恢复你西伯侯爵位，特赦你返回西岐，继续统领周族。姬昌，还不快快谢过大王天恩？臣姬昌谢大王恩典。臣今日能重见天日，全赖大王仁德如天，宽厚似海。大王，西伯侯姬昌忠勇可嘉，如今又是年迈之身，望大王体恤，将其留在朝歌。果然如小友预料那般，大将军所言极是。昨日臣已有决定，臣蒙受大王如此深恩，岂能一走了之？臣愿留在朝歌，日夜侍奉大王左右，更愿走遍朝歌街巷，向黎民百姓宣扬大王的圣德，让天下人皆知我大商有旷古未有的明君。哈哈哈哈哈！好一个西伯侯！果然识时务，懂孤的心意。既然你有这份忠心，孤便成全你，准你在朝歌夸官，让四方百姓都来看看，孤是如何善待贤臣的。臣领旨谢恩。啊，这就答应留下来了？本来准备好好跟姬昌老儿争辩一番的，怎么不按套路出牌啊？退朝。这事儿成一半了。费大人留步。哦，这不是西伯侯身边的那个小年轻吗？
怎么跟着西伯侯出了狱，就想攀附本官？大人说笑了，我今日是特意来提醒大人，关乎大人日后的前程。哦，你倒说说，有什么事能关乎本官的前程？西伯侯已决定长久留在朝歌。昨日他已暗中联络了比干、微子等几位重臣，明日早朝便会上书，请求大王让他永远留在朝歌，辅佐朝政。这又如何？西伯侯留下，与本官有何干系？大人糊涂啊！西伯侯素有贤名，又深得大王赏识，一旦留在朝歌，很快便会成为大王身边的红人。到时候，大人您在大王心中的位置，恐怕就要被西伯侯取代了吧？你说的是真的？我怎敢欺瞒大人？只是不忍见大人日后失势，才特意来通风报信。老夫知道了。鱼儿上钩了。系统提示：继承，费仲入购。恭喜大王，贺喜大王！哦，爱卿讲讲孤何喜之有？这次当然是恭喜大王彻底将那姬昌收入囊中。不过，哦，爱卿这是话中有话，但讲无妨。小人是为大王着想。如今我大商国力强盛，大王英明神武，但姬昌久留朝歌，并非好事。爱卿仔细讲来。是那姬昌自诩忠勇，留在朝歌，必然会倒向朝中，经常与大王作对的那群人。臣今日听闻，比干已私下派人去与姬昌见面了。反之，若大王彰显天恩，放他归西岐，天下人只会赞大王胸襟广阔，善待忠臣。一个放回去的，对大王感恩戴德的西伯侯，远比一个留在朝歌聚拢人心的西伯侯更能彰显大王的掌控之力与仁德。依爱卿之见，命其夸关结束后速返西岐，既全其忠义之名，又显大王恩威。爱卿所言极是，孤心中早有计较。大王，西伯侯姬昌心怀不轨，当年因崇侯虎大人进言而被囚禁，如今却假意归顺。若放他返回西岐，必成我大商心腹大患。臣恳请大王将姬昌永远留在朝歌，以防后患。黄将军此言差矣。费仲，你敢反驳本将军？将军息怒，大王昨日已下旨赦免西伯侯，今日又要将其扣押，岂不是出尔反尔？你这是强词夺理。好了，别吵了。费仲说的有理，朕乃天下之主，岂会出尔反尔？大王有旨，西伯侯姬昌即日起即可返回西岐。小友，此番能顺利脱身，全靠你的妙计。若不是你，我们恐怕还被困在朝歌。老伯客气了，我只是想在这乱世之中求一个生存罢了。主公，东西都收拾好了，我们可以出发了。大王，姬昌与您有杀子之仇，他此次留在朝歌不过是伪装。他的儿子伯邑考被您做成肉饼，他怎么可能真心归顺？放他回去，必会后患无穷啊！可朕已下旨放他回去了。大王，明路已断，上有暗道。臣有一计，可派一队心腹精锐，假扮作流窜山匪，在其归途险要之处设伏截杀。如此，
既可永绝后患，天下人也绝不会疑心到大王头上。好，就依你之计，务必斩草除根。大王密令已下，着你等即刻出发，挑选精锐，伪装成劫匪。目标：西伯侯姬昌及其随行所有人等，格杀勿论，不留活口。此事关乎大商国运，只许成功，不许失败。是将军，属下等必不辱命。有台氏的女子江源因踩了巨人的脚印，随后怀孕。一开始，江源觉得怀胎满月，生下个孩子不吉利，就把孩子丢在小巷子里。但经过的马牛却都躲开，把它移放在林子里。又碰上山林里人很多，把它丢在水渠的冰面上。又有飞鸟用它们的翅膀铺在上面，保护它。江源认为是奇迹，便把它抱回抚养。由于最初想把这个孩子扔掉，所以给他取名叫契。后继天生擅长耕种，教百姓种植五谷，播种各种谷物，所以风气甘台，号称后继。另外得姓为姬氏。后来因受洪水侵袭，加之高原上的游牧部落不断南下侵扰，周人的居住地也受到比较严重的影响，最终周人不得不迁徙。小友，这便是我周人的来历了。受教了。原来这便是《诗经》中所载的“绝出生民，实为江源”。生民如何？克殷克嗣，以服无子，履地无米薪，忧戒忧止，载震载粟，载生载育，实为后继。大叔，我有一事请教。大叔，你久离世事，可知那商王帝辛究竟是怎样一人？纣王此人，怕是史书上都要留下浓墨重彩的恶名。他性情残暴，视人命如草芥，为了逞一时之快，竟发明了炮烙、拆盆等诸多酷刑。朝堂之上，忠良者或被剖心，或被剁成肉酱；民间之中，百姓更如圈栏里的牛羊，任他宰割，连基本的生计都难以保全了。既然他如此残暴不仁，天怒人怨，为何无人起来反抗，推翻他的统治？为何无人反抗？为何无人推翻他？原因说来可笑，却也简单至极，打不过。就这么简单？对，就这么简单。帝辛能登上商王之位，凭的便是其勇力，冠绝天下。传闻能徒手生猎虎豹，商族内部无人能敌。我听闻桀因为残暴，才会被商汤取代。今有帝辛残暴不仁，不知何止于此，他还常常在宫中设宴，让宫女和奴隶们互相残杀，以此取乐。诸侯们稍有不从，他便会派兵攻打，将其部落的人全部抓来，用作祭祀的祭品。那天下各路诸侯之中，难道就从未有人联合起来起兵反他吗？大商立国数百年，地域深厚，极为已久，没有哪个诸侯国能单独与之抗衡，更别说联合起来了。识相的，把身上的财物都交出来，再留下
姬昌老东西的狗命，或许还能饶你们一命。这些人绝不是普通土匪，普通土匪怎会知道老伯的身份？定是纣王派来劫杀我们的。小友所言极是，事到如今，唯有死战。父亲，我们快跑吧！不能跑，他们人多势众，我们一跑只会被他们逐个击破。现在是生死存亡之际，唯有齐心协力，才有一线生机。大叔信得过我吗？一会儿我带老伯趁乱从左侧山坡缺口逃走，这里地形复杂，便于隐蔽。小友，你二人单独行动太过危险，不如一同冲杀，也好有个照应。大家一起行动，目标太大，太过被动。此次你等只管全力冲杀，吸引他们的注意力，返回西岐之后，速提兵马来这山谷一带营救我们。好，主公安危便托付于小友，我等定拼死突围，早日带兵来援。狭路相逢勇者胜，阵脚一乱便是死路一条。现在唯有抱成一团，死战不退，方有一线生机。侍卫们，护佑少主与诸位大人，随南宫将军冲杀。众将士听令，护佑主公，为我周族，随我杀！一群不知死活的东西，给我上！死活不论，重点拿下姬昌那老东西，谁取他首级，重重有赏。老伯，快随我走，从左侧缺口突围，晚了就来不及了。老伯，小心！老伯，快走！老伯，您没事吧？无妨，只是一点皮外伤，只是其他人……现在不是担心他们的时候，我们得赶紧离开这里，不然追兵很快就会找来。老伯，我们走。你说什么？将军，属下办事不力，那姬昌趁乱逃脱了。弟兄们搜遍了山谷，也没能找到他的踪迹。将军息怒。起来吧，命人暗中沿途搜查，尤其注意西岐方向的要道。凡是独身老头与年轻男子同行的，一律仔细盘查。听明白了吗？是，将军。传信崇侯虎，让其封锁辖区内所有要道关口，严防死守。我要让姬昌插翅难逃，死在归途之中。是，将军，此次必定成功。若此次失败，我饶不了他。还有你。侯爷，黄飞虎将军派我前来，有密令传达。姬昌与其随从在返回西岐途中遭遇匪患，队伍溃散，姬昌趁乱逃脱。黄将军，希望侯爷能在崇国境内。好好，这可真是瞌睡了就有人送枕头。姬昌老儿，你也有今天啊！当年在朝歌，你屡次三番与本王作对，坏我好事，如今落到我的地界，看你还往哪里逃！回去告诉黄将军，这份大礼本侯收下了。在我崇国的地盘上，别说他姬昌只是个丧家之犬，就算是条真龙，我也要抽了他的筋，扒了他的皮。来人，传令下去，封锁所有通往潼关的道路，发现踪迹立刻来报，重重有赏。小友，
我们这样下去，恐怕很难到达西岐。老伯，再坚持一下，我们一定会到西岐的。老伯，您看这是什么？此乃何物？竟能如此轻易生火？是一件海外传来的宝物，有了它，我们就能生火取暖，烤熟食物。小友真是奇人，竟有如此宝物。这都是机缘巧合。老伯，我们先烤点东西吃，恢复一下体力。都给我听好了！王都传来消息，西伯侯姬昌返程西岐途中遭遇山匪劫道，不知所踪。朝廷有令，如有知其下落者，上报朝廷，重重有赏；若知情不报、私藏包庇者，一经查实，以通匪重罪论处。自今日起，城门关闭，所有过路客人一律严查细问，但凡有半点嫌疑者，一律不准入城。小友，前面就是潼关了，我们安全了。老伯，别冲动，官兵刚刚才说要严查可疑之人，您此刻神色激动，容易引人注意，千万别放松戒备，小心陷阱啊！你俩看什么看？说的就是你们两个，过来过来，干什么的？瞧你们衣衫陈旧、风尘仆仆的样子，看着一点都不像好人呐！回禀这位官爷，小人不敢欺瞒您。小子前些日子与爷爷一同上山采药，谁知在山中不巧遇上了猛虎，不得已扔下所有工具，才狼狈逃脱。还望大人可怜，许我爷孙二人入城。哼，采药遇虎，这话谁不会说？如今正是严查之际，这潼关可不是随便什么人都能过的。谁知道你们是不是借着寻药的由头，实则是山匪的同党，想要混进城内打探消息？官爷，一点小心思，还请通融一下。倒是个精巧玩意儿，还愣着干嘛？快滚！多谢官爷，多谢官爷。过潼关之后，姬昌、周元俩人一路不停朝西岐方向而去。老伯，再坚持一阵，我们距离西岐越来越近了。大人啊，不好了！西伯侯姬昌已经过了潼关，正朝着西岐方向而去啊！传令下去，即刻领兵追击，一定要在姬昌回到西岐之前将他斩杀。大人，西伯侯身边只有一个年轻人，我们一定能追上他。这次我看你往哪儿跑！老伯，不好了，有追兵！姬昌老儿，今日就是你的死期，给我追！谁先拿下他的人头，赏金100两。这次真的是要交代在这儿了，西岐就在眼前，却要栽在崇侯虎手里，什么破系统啊！关键时候连个救命道具都没有。老伯，再坚持一下，只要进入前面那片树林，他们的马匹就难以施展，
我们就有生机了。主公莫慌，我们来了。不好！没想到你们竟然还有救兵！崇侯虎，你竟敢追杀主公！今日定要让你血债血偿！姬昌，今日算你运气好，下次我定不饶你。赞医生，多亏你们及时赶到。主公，属下未能保护好您，让您受惊了。老伯，我们终于安全了。若非诸位及时相救，拼死来援，老夫今日必是十死无生。这份恩情，老夫永世不忘。将军，崇侯虎半路截杀姬昌未果，西岐救兵及时赶到，目前姬昌已经安全回到西岐了。崇侯虎这个蠢货，废物，30人精锐竟拿不下2个丧家之犬，坏我大事。姬昌、周元，此仇不报，我黄飞虎誓不为人。老伯，自回西岐以来叨扰多日，如今我是来辞行的。哦，小友这是为何？可是我西岐招待不周？老伯言重了，只是我初到西岐，想游历周围，好熟悉一下环境。作为一个历史爱好者，怎能轻易放过这次亲身游历西岐的机会？那便让散医生陪你同去。散大夫熟悉周地风土，你们在朝歌时就相识，有他相伴，我也放心。小友想从何处看起？此次游历，一切全凭大叔安排，就先从这岐山脚下的台原看起吧。我想知道先民为何选择在此定居。好，就让在下为你引路，看看这片养育周人的土地。不愧是周人发祥之地，放眼望去，一片厚重，连风声都带着历史的回响。这片黄土肥沃，能孕育出最坚韧的粟米，最勤劳的周人。我们的一切都源于这片土地的厚重。我明白了，先民选择此处，看的不仅仅是眼前的肥沃，更是这种脚踏实地的态度。小友聪慧，走吧，我们再去看看周氏的宗庙遗址。宝鸡，关中西县门户，川陕咽喉。历史上2次改变中国的历史走向，周人在此繁衍生息，终结商朝600年统治，开创800年周作。周礼催生了后来的儒家文化，后来的秦人更加生猛，统一6国，实现了大一统，开创帝制，奠定后世2000年的历史格局。这10几日，劳烦大叔陪我周游4处，颇有收获。小友客气，不知对我西岐作何评价？我看到了与大商完全不同的景象。大商都城虽繁华，却处处透着奢靡与压迫，底层百姓多有愁苦之色。而西岐境内，人民安居乐业，民风淳朴，比我所想象的更加真实。这便是我西岐了。
西伯侯素来以仁政待民，轻徭薄赋，劝课农桑，百姓们方能安居乐业。但凭此，想要打败强大的商朝，是完全不可能的事情。小友下次说话，还请一口气说完。这般先扬后抑，可把老夫的肺气都要呛出来了。你倒是说说，为何如此断言？商朝根基深厚，兵甲精良，又掌控着天下诸侯。西岐虽仁，却缺了破局的关键。不过，也多亏这次游历，我心中已有定计。都说了，让你一口气把话说完的。再游历几日，我们便可返回了。三大夫，你看那位老者，莫非是曾在朝歌相助的吕尚先生？正是。主公归周后，吕先生便在此结庐隐居。晚辈周元拜见吕先生。是周元小友啊，听闻你近日游历周地，可有所得？在先生面前不敢言得，只是有一事不解。先生既有经世之才，为何不去辅佐文王建功立业？小友可知老夫是何人？先生是？老夫乃是羌人，在朝歌数十年，我亲眼目睹无数族人被商人奴役、屠杀、献祭，那种绝望，小友可曾体会？所以先生当初相助文王，只为给族人寻一处安身立命之所。如今他们已在西岐安居，我心愿已了。这渭水清清，鱼虾肥美，每日与山水为伴，岂不快哉？如今羌人有旦夕之祸，还请前辈救命！快起来！你这是干啥？我就说这年轻人不会一口气把话说完。此前我并非危言耸听，前辈可懂经商的基本原理？老夫在朝歌也是做过生意的人，还是略懂经营之术的。那还请前辈解惑，为何到了西岐之后不再继续？小友此言差矣。俗世洪流，能让我羌人在西岐站稳脚跟，已是千辛万苦。若还想更进一步，出人头地，恐怕比登天还难啊！我懂先生的意思了。那一切全凭小友安排。喂，大叔，别躲了，快出来！抱歉，抱歉，刚才有点情不自禁。走吧，我去找姬昌老伯，有一笔大生意要谈。啊？什么生意？你倒是把话说完啊！恭喜宿主说服吕尚，现向宿主颁发此次任务奖励：炖肉料50斤。马？哪来的马？
周元啊，此番归来，想必你对周地已有深入了解。我欲任你为司徒，掌管教化，你意下如何？老伯厚爱，周元感激不尽。只是，这个官我不能受。哦，说说你的理由。这一段时间，我随散医生大叔游历周国，没成想能遇到一位高人。老伯可还记得吕尚？吕尚自然记得，若非他当初在朝歌暗中相助，恐怕我早已……正是，吕尚之才胜我10倍。他通晓兵法，熟知商廷内情，更在羌人中威望甚高。如今周国欲成大事，岂能令如此大才隐于渭水坑溪？小友的意思是，请老伯亲往渭水，拜请吕尚出山。若能得吕尚相助，胜过10个周元为官。你说的对，备车驾，明日寡人要亲往渭水。老伯圣明。渭水商商，能再次得见先生，昌之幸也。当初参与营救侯爷，一是因侯爷素有仁德之命，我在朝歌就早已听闻；二来是为我族之人谋一条出路，争一线生机。先生之恩，我不会忘的。羌人在西岐，我可保其性命无忧。只是常今日前来拜访先生，另有要事相商。侯爷但讲无妨。如今天下苦朝歌久矣，商王帝辛残暴不仁，各诸侯敢怒而不敢言。我父我子皆因商人而死，自我返回西岐，便已决定此仇必报。因此我欲请先生出山，共商伐纣大业。侯爷亲自来请，老夫很是感动。只是伐纣不是小事，侯爷可想清楚了？想清楚了，我要建立一个不吃人的新世界。既然如此，那老夫就陪侯爷走这一遭。今日能得先生相助，是我周人之幸，请。后世史书记载，吕尚被周文王姬昌邀请出山，尊为太师。他是周文王亲商、武王克殷的谋主，在牧野之战中立下首功。既然要伐纣，就当立即整军，联络诸侯，与商纣决一死战。南宫将军勇武可嘉，但商军实力10倍于我，硬拼无异于以卵击石。这可如何是好？小友游历归来，可有良策？诸位，我这些日子走遍周国，我们的城墙不够高，粮仓不够满，兵器更是简陋。反观商朝，虽失民心，但百足之虫死而不僵。我有3策：第一，高筑墙，广积粮，缓称王，暗中发展实力，切勿过早暴露野心。这要等到何时？将军不用着急，以后会有很多仗要打。第二，远交近攻，交好远方诸侯，先平定周边戎狄。此计甚妙。那第3策是？我们有了第一个盟友。
几日前，我已暗中派人前往我羌人部落。这还不够，我提议请太师之女与公子激发联姻，缔结周羌之盟。我感觉自己被人做局了。哈哈哈哈哈！小友这个提议倒是出人意料啊！我这就有一个媳妇了。哈哈哈哈哈哈！大事不好，主公，岐山飞来一只颜色艳丽的怪鸟，昼夜啼鸣不止。如今民间谣言四起，都说什么？有说是大商派来的戏子，又说是不祥之兆，已有30%百姓收拾行装，准备逃离周国了。百姓亦惑于鬼神，此事若处置不当，恐伤国本。我倒觉得这是天赐良机。良机？百姓都要跑光了，何来良机？散大夫，可记得天命玄鸟降而生商的传说？你的意思是，既然商人能以玄鸟为天命所归的象征，为何这飞来的怪鸟就不能是预示周氏将兴的凤凰？妙啊！将凶兆化作吉兆，小友果然机敏。传我命令：第一，宣告此乃凤鸣岐山，是上天眷顾周氏的吉兆；第二，命乐师编创歌谣，让童子传唱；第三，开放岐山，供百姓瞻仰祥瑞。我这就去安排，还要让商队把这事传到各诸侯国去。废物，都是废物，连一群贱民都看不住。说，这个月跑了多少户？回侯爷，已经超过500户了，都往西岐去了。凤鸣岐山？放屁！什么凤凰？我看分明就是姬昌老儿搞的鬼把戏。侯爷，属下有一计。讲，快讲！侯爷之前不是豢养了数条蛟龙吗？凶残无比，平日里都是以百姓为食，不如命人悄悄运往西岐，投入河中。妙啊！哈哈！既然姬昌老儿喜欢祥瑞，不如我们给他送一份大礼。看赏。府中美婢任你挑选。谢侯爷赏赐，属下万死不辞。好了，就是此处，扔进去。近日渭水之中忽有蛟龙兴风作浪，沿岸百姓已有数人因此丧命，已有谣言称是主公失德，才招致天谴。什么？这世上真的有蛟龙？
这可是千载难逢见世面的机会。等等，可否等我先去看看？小友倒是胆识过人，那便劳烦你先去查探一番。领命。主公，这是吉兆啊！前有凤鸣岐山，如今河中竟然有蛟龙现世。照道理天命所归。荒唐！据探子回报，这些蛟龙乃是崇侯府故意命人投入我收活河水中的奸计。什么？将此等凶物视作吉兆，岂不正中崇侯府的奸计？民心动摇，国本危矣。崇侯虎这个小人，竟敢暗害我周国百姓，离间民心。主公须得亲自率军斩杀蛟龙，既安民心，又破奸计，更显周氏仁德。这特么不就是鳄鱼吗？这事儿怕是不能再用吉兆来糊弄了。今有河中蛟龙作祟，伤我之民，周族儿郎们，随我一同除此祸害。诸公应命，为民除害。主公，儿郎们已将蛟龙尽数斩杀。老伯，这些蛟龙尸体会如何处理？当然是悬挂于城门示众，要让百姓知道，为祸者必诛之。挂城头上多浪费啊！这可是上好的肉啊，不如将这些蛟龙烹煮，与民共食。这龙肉腥臊难食。老伯，可放心传令说，要在城中设宴，我会料理龙肉，不过得请南宫氏将军助我一臂之力。小友总给人惊喜，便依你之言。主公有令，近日我西岐斩杀蛟龙7条，现已将蛟龙烹煮，有愿意吃蛟龙肉者，可前往城中广场。小友真是厉害，竟能将龙肉处理得这么香。多亏有将军带人将这龙肉以肥瘦切成小丁，我说系统奖励我50斤炖肉料呢，原来是在这儿等我。来吃肉的人太多了，龙肉恐怕不够分了。可将这些龙肉当成配菜，投入热汤中，再辅以面食，然后大家分而食之。妙极，此面就叫做焦汤面吧。自此，焦汤面便在西岐一带流传开来，经过上千年发展，如今成为宝鸡一带的特色美食。臊将士们，杀！进攻！后退！前进！大兄觉得这阵法如何？殿下，恕我直言，这不是打仗，这是过家家。你说什么？你，周国至今还停留在部落械斗的水平，靠这样的军队去伐纣，无异于以卵击石。白日事发失态了，请大兄教我该如何整顿军备。殿下可知商军为何强大？因为他们有严格的编制，每100人设100夫长，每1000人设1000夫长，有专门的斥候探路，有统一的旗号指挥。所以我们抛弃部落联军那套，把全军重组为师，每师10000人，下设旅、卒、
2、5。最重要的是，军纪严明，要让士兵做到令行禁止。没想到短短10日，我军竟有如此气象。这还不够，让新组建的斥候营展示潜行侦察。众将士听令，列队，备战，上！现在我们才算有了一支真正的军队。嘿嘿，哈哈，嘿，哈。周勃在姬昌的带领下，通过一系列内政外交的手段，日渐强大起来。返回西岐第2年，姬昌派姬发领兵伐犬戎；第3年伐密须国；第4年灭黎国；第5年灭穷国；第6年，文王召集群臣。天意已显，上天降下旨意，让我们召集同盟，集合族人，带上攻城的钩梯和冲车，去攻打崇国的城墙。父王，儿臣愿领兵出征，此战必取崇侯虎之首级，以慰兄长在天之灵。侯爷，大事不好！那姬昌老儿正点齐兵马，说要踏平崇国。哈哈哈哈！姬昌老儿竟然如此看轻我，这次我定叫他有来无回。哎呦，侯爷，我肚子疼，先行告退。快收拾东西！老爷，何事如此慌张？抓紧跑路！姬昌要打过来了，崇国此战必败。崇城固若金汤，若再拖延，崇侯虎向来狡诈，此前必派人向朝歌求援。若纣王发兵，我军恐怕……大兄，全军上下心急如焚。你怎还有闲情主茶？诸位不必惊慌，6年来，我每月遣人往费仲府上送礼，金银玉器从未间断。原来如此，费仲贪财，你早在他身边布下暗棋。所有经他之手的军报都要先过我们的眼。崇侯虎派出的3批信使，他们的求援信正在费仲书房吃灰呢。朝歌的回音呐，第1批信使已去10日。侯爷，怕是周军在途中设了埋伏。我们要让崇侯虎在等待中慢慢绝望。请老伯下令，此后每个时辰仅分出小股部队于城门前叫阵即可，不可让崇侯虎休息。我所料不错，7日之后便可见成效。废物！废物！侯爷，不是属下办事不力，一出城，小的就被一股周军给抓了。他们还说了什么？他们说
文王仁德，止诛首恶。放肆！开始吧。文王仁德，止诛首恶，胁从不问，献城者赏，文王仁德，止诛首恶，胁从不问，献城者赏，擒虎者重赏。放肆！放箭！给本侯射死这些狂徒！侯爷息怒，这是周人的攻心之计。嫡袭全军登城。这都第几天了？侯爷，今天是第7日了，周军日夜骚扰。姬昌老儿，我与你势不两立。侯爷，连日未曾休息，我好像看到我太奶了。大兄果然计谋无双。不过是些许小计罢了，算算时辰，该让将士们再活动活动了。传令三军佯攻重城，让将士们把声势造足。侯爷，不好了！城外突然战鼓震天，喊杀声四起，周军攻进城了。文王仁德，止诛首恶，胁从不问，献城者赏，擒虎者重赏。迎敌，绝不能让周人破城。是佯攻，周军只是呐喊造势，并未靠近城墙。姬昌老儿，本侯定要将你们碎尸万段。太难了。姬昌老儿今日攻打过来几次？禀侯爷，共计20余次，次次都是佯攻。连续9日啊！本侯太想睡个安稳觉了。是时候了。全军出击！呵呵，姬昌老儿，这次休想骗我。侯爷所言极是。殿下，这厮还在做梦。叫醒他，让他看看这究竟是梦还是现实。这梦倒是逼真，连冷水都这么凉。奸贼，可还记得我兄长伯邑考？你害他性命，今日便是你的死期。等一下，殿下饶命！我愿归降，愿献所有财宝。三军听令，扰民者斩，劫掠者诛。谁敢坏我周军纪律，军法处置。殿下，崇侯虎已诛，当速贴安民告示，稳定民心。
臣已拟好抚民条例，包括减免赋税、安抚商户，可即刻张贴。崇侯虎作恶多端，今已伏诛。崇侯虎作恶多端，今已伏诛。崇侯虎伏诛，崇国已灭。然此非终点，而是起点。今日之后，再无回头之路。根据史料记载，此后4年，周人以崇国为根基，占领整个关中，可能还有晋南和河南地区的一部分。此外，还有若干个方国盟友，以及隐藏在殷都宫廷里的纣王反对派。父王，您再撑一撑。太医说您还有好转的希望。法尔，诸位不必悲伤，遇事不决，可问周原，他智计过人，能助你。儿臣谨记父王教诲，绝不辜负父王期望。小友，你我狱中相遇，数次蒙你搭救，这大业，这天下苍生，就拜托你了。老伯放心，周原必竭尽全力辅佐武王，完成大业，还天下苍生太平。太师，军政全靠你。老臣在，军心定，政事清，陛下安心。父王，您未尽的事业，儿臣定替您完成。大哥的仇，儿臣也必报。这几日，我将随太师一同前往各处联络诸侯。临行之前，尚有一事放心不下。大兄请讲，但凡能为大周效力，但万死不辞。我认识海外有一奇人，名叫弗洛伊德，他懂潜意识之理，或许能解武王心结。呼，又是这个梦。大哥，那口鼎。王兄，可是又被梦魇缠住了。这几日您总睡不安稳，我便在殿外多候了会儿。我梦见大哥被纣王投入巨鼎，鼎中沸水翻滚，他还笑着对我说：“发儿要报仇。”王兄莫怕，大兄临行前曾说梦是心之声。您梦到伯邑考大哥是心念血仇未忘，梦到沸水巨鼎是上天警示您伐纣需稳扎稳打，不可急躁。可父王刚走，诸侯心思难测，我真的能带领大家推翻纣王吗？万一失败了呢？王兄怎能妄自菲薄？大兄正联络诸侯，太师在整顿军务，满朝文武皆愿效死力。您不是一个人在战，是整个大周在陪您战。是啊，父王的嘱托，大哥的血仇，还有大家的信任，我不能退缩。速将羌、雍两国愿出兵的消息送回西岐，告知姬旦解梦须应时事，不可脱离战局。武王之忧因梦而解，周公之志因心而明。这便是周公解梦的开端，亦是大周减商之路的新起点。
大王深夜召我入府，可是有要事商议。此去联络羌、雍、蜀等诸侯，途中可还顺利？幸得太师亲自出面，诸侯们感念文王恩德，又恨商纣暴政，皆愿出兵响应。只是大王眉宇间的忧色，比我出发前更重了。不瞒大兄，这几日闭上眼睛便是父王在游里受苦的模样。我总怕自己能力不足，辜负了父王的遗志，负了天下百姓的期待。但之前的宽慰，我知道是怕我分心。自己如今的状态，如何能带领大军伐纣？说实话，我并无立竿见影的良方能让你立刻振作。我就知道，终究是我太过无能。不过，我有一个藏在心中10几年的秘密，从未对任何人说起。今日说与大王听，或许能解你心结。大兄请讲，只要能让我定心伐纣，无论是什么秘密，我都洗耳恭听。大王可知，当年文王老伯在有里狱中得知伯邑考公子惨死后，曾一度心存死志。什么？父亲他竟有过这般念头？当年伯邑考公子被纣王烹杀，消息传入有里狱时，老伯整整3日未曾进食。他对我说：“商族势大，此生报仇无望，与其苟活于世，不如一死了之。”可他最终还是撑了下来，而是怕自己一死，西岐群龙无首，百姓们再无依靠。伐纣灭商，从来都不是你一个人的责任，是我们所有人的执念。我们的目标是打碎这个吃人的世道，让天下百姓能安稳度日。大兄，我懂了。父亲当年身陷囹圄，尚能强撑。我身为文王之子，大周之主，又怎能退缩？大兄放心，我必继承父王遗志，率领大军伐纣灭商，还天下一个太平。公元前1048年，孟津夷苏山，苏奋生以东晋之名会盟诸侯，800诸侯不期而至，共赴伐商之约。报：800诸侯齐聚孟津，45000将士整装待发，请大王下令。殷纣无道，炮烙忠良，剖孕妇，杀贤臣，百姓流离失所，天下共愤。今日我等会盟，殷纣无道，炮烙讨伐无道，还政于天；讨伐无道，还政于天。45000精锐在此，朝歌空虚，当立即发兵，直捣商都。我族3万勇士，愿为前锋，踏平朝歌。东南9侯尚未响应，商军主力虽远在东夷，但朝歌仍有守军，若贸然进军，恐遭夹击。大兄，我还是心中不安。殷纣经营朝歌多年，我怕我们不是他的对手。天命之时还未到，我能告诉你历史就这么写的吗？又不好说你心里阴影太大。哦，这是为何？大王可令800诸侯各归封地，暗中整兵备战，待东南烽火起，便是商军疲于奔命之时，那时才是天命之日。今虽暂归，来日必聚，待天命之日，我必再召诸侯，共伐无道，还天下太平。共伐无道，还天下太平。孟津会盟虽未即刻伐商，却凝聚了天下人心，为牧野之战埋下伏笔。约公元前1046年，商军主力远征东夷未归，
周武王率联军渡黄河，直抵商郊牧野，伐纣之战一触即发。商朝气数虽尽，却仍是百足之虫，死而不僵。大兄，放心，商君主力远在东夷，朝歌空虚，且纣王暴虐失德，天下苦其久矣。唉，要是父王还在就好了。父王精通卜筮之术，若能提前占卜一番，也能让我心中更有底。什么人，竟敢拦阻王驾？我俩兄弟是伯夷、叔齐，孤逐国君，正是家父，求见武王，有要事进言。原来是这对卧龙凤雏，历史名人果然准时打卡。二位拦我行军，可有何事？若为家国百姓，不妨直言。你父亲死而未葬，便动干戈，这能算笑吗？你身为商朝臣子，竟敢讨伐天子，这能算忠吗？你笑什么？我笑二位真是十足的蠢蛋。哼，庶子无礼。你看，说着说着就急了，这就是所谓的忠孝之人。来人，请将这二位义士请到路边歇息，莫要挡着大军行军路线。太师高明，既不伤义士之名，又不误伐纣大事。伐纣成功后，伯夷、叔齐羞于称臣于周，耻食周粟，最终饿死于首阳山，成为千古热议的义士。姬发小儿，好大的胆子，竟敢兴兵犯上！我们的大军呢？大军还在东南征战东夷，路途遥远，一时难以回援。奴隶，把所有奴隶都放出来，发给他们兵器，几十万人，就算是踩，也能把姬发小儿的军队踩死。报，帝辛亲率70万大军前来，约1日之后抵达牧野。70万，这数量数倍于我军，且是本土作战，我军恐难应对。这该如何是好？70万大军，我们仅有4万5千联军。太师，我羌人发达的时候到了，我有可靠消息，此次商军皆是杂牌，全由奴隶组成，军心涣散。老夫等这一天等了很多年。姬发小儿，敢不敢出来与朕一战？凭你这点兵力，也敢觊觎天下？羌人儿郎随我杀，替天行道，诛灭暴君。天命在周，暴君必亡。一个新的时代开始了。全军追击，莫让帝辛逃脱。帝辛生性骄傲，必不会弃城而逃，他定往露台逃去。哈哈哈哈哈哈！
朕乃天子，天命所归，岂能死于匹夫之手？这些珍宝只有朕配拥有。大王，宫中尚有密道，快随奴才走吧。留得青山在，不怕没柴烧啊！逃走！姬发小儿恨朕入骨，他可能会饶过其他人，但绝不会放过我。天下已无我容身之所了。主公，陆台已被团团包围，地心插翅难飞，请下令强攻。且慢，这是他要自焚。孤宁可化为飞灰，也绝不向姬发小儿低头。伤亡孤不亡。传令下去，厚葬不禄遗民，商以亡，周当兴，天下当太平。大周，大周，大周万岁！牧野一战，伤亡周兴。一个吃人的时代落幕，一个崭新的王朝就此开启。牧野之战后，周军征战2月，平定四方，于东海斩杀黄飞虎。帝辛之子武庚受封建英国，吕尚因守功受封于齐，都于营丘。今日前来是与小友告别的，明日一早我便启程前往营丘，查理齐国政务。先生刚受封，为何不多留几日？老夫这一生所求不过是推翻暴政，还天下太平。这一切皆因当年渭水边小友那番再造新世界的豪言，点醒了老夫。先生，我其实有一事不解，憋了许多年，今日还望先生解惑。哦，这世间还有能难住小友的问题，不妨说来听听。我曾做过一个怪梦，梦见先生是昆仑山玉虚洞元始天尊座下弟子，修道70年，手执打神鞭、封神榜2样宝物，之后奉命下山辅助武王伐纣灭商。不知先生可曾听说过这些？哈哈哈哈！小友这梦当真是奇哉怪也。小友还不明白吗？这天下的太平要靠凡人的双手缔造，从来都是凡人自己救自己。先生所言极是，是我太过执着于梦境了，后会有期，先生一路保重。恭喜宿主完成伐纣灭商核心大业，特奖励道具1001页1本。最新主线任务开启，确保何尊顺利出世。1001页到底是什么鬼啊？这跟伐纣大业有半毛钱关系？童话里都是骗人的，不知道吗？吕尚远去，齐地初定，大周王朝的新篇章已然开启。而关乎华夏文明的何尊，正等待着在历史长河中留下浓墨重彩的一笔。但太师大兄，几日之前我梦到了父王，他说大周初定，要我守住这天下。王兄，太医正在煎药，您再撑一撑，这天下还需要您。朕时日无多，宋儿年幼，就托付给你们了。陛下这病来得蹊跷又突然啊！刚定天下没几年，二哥有所不知，听说周公早已将禁军换成自己的心腹，天下重重，他怕是早有预谋。大兄，宋儿年幼顽皮，性子执拗，就交给你了，帮我看着他，守住大周。大王放心，
周原此生必护送而周全，守大周安宁。若为此事，天地不容。武王崩逝，国不可一日无政。即日起，由本王暂摄朝政。辅佐幼主，太师周原总领文教，教化万民；太保吕尚执掌军事，稳定边疆。且慢，周公此言差矣。陛下临终可有明确遗诏，让你暂摄朝政？朝中自有宗室亲族，轮不到你一个弟弟越俎代庖。管叔此言是质疑本王，还是质疑武王托付？幼主年幼，大周初定，若无人主持大局，恐生内乱。你敢担此罪责？周公所言极是。武王临终前曾亲口托付我等辅佐幼主，暂摄朝政，乃权宜之计。待幼主成年，自当还政。丧钟余音未绝，宗室觊觎权力，暗流已然涌动。新建的周王朝尚未站稳脚跟，便迎来了最危险的时刻。管叔此言是何意？莫非怀疑本王伪造先王遗诏，意图摄政？不敢，但先王驾崩太过突然，如今只闻摄政之令，不见遗诏原文，难免让宗室百官心生疑虑。若无凭据，何以服众？管叔所言极是，摄政之位关乎大周根基，若无遗诏明示，恐难服天下。还请周公拿出凭据。够了！你们要遗诏，好，本王问你们：如今四夷未平，北敌蠢蠢欲动，百姓尚未安居乐业，先王尸骨未寒，你们却在此纠缠于一纸诏书，置大周安危于不顾。这是两码事。遗诏是规矩，大周不能无规矩。规矩？若今日朝堂动荡，人心涣散，让四方诸侯得知，起兵来犯，社稷倾覆，这责任谁来承担？我等只是担心朝政不稳。先王将天下托付于我，不是让我在此与你们争一纸诏书，是要我守护这万里江山，守护天下苍生。摄政之举，只为稳定大局，待孙儿成年，自当还政。日后，本王自会给你们一个交代。但现在国事为重，退朝。老师，那阿拉丁后来如何了？他有没有和公主永远在一起？这阿拉丁啊，最后打败了邪恶的巫师，和公主回了家，重新快乐幸福的生活在一起。大人，启禀大人，摄政王殿下前来拜访。有请摄政王殿下。是蛋叔叔来了吗？我要听蛋叔叔讲故事。大兄，近日朝堂之事你也看见了，管叔、蔡叔他们步步紧逼，王兄去得太突然，我只怕宗室生乱，动摇大周根基。其实无需担心，管叔、蔡叔的心思我们早已知晓，但他们背后有不少宗室支持，若真要发难，朝堂动荡在所难免。当年我在渭水之滨见到太公垂钓，发现他钓鱼时无鱼饵，我便问他，这样真能钓到鱼吗？太公自然不是为了钓鱼，你的意思是愿者上钩？愿者上钩，该来的躲不掉。管叔、蔡叔野心已露，就算今日不发难，日后也必生事端。重要的是，我们是否已准备好迎接这场风暴？哼，倒是让鸡蛋那小子捡了个大便宜。按宗室规矩，本应由二哥你摄政，他不过是个弟弟，凭什么？我倒是无所谓，就是替二哥不值。喝酒，多说无益。鸡蛋那厮不过是沽名钓誉，假仁假义，等着吧，我不会让他得意太久。听说了吗？周公要篡位，幼主年幼，他手握朝政大权，早有不臣之心。不是说武王临终前，周公曾深夜入宫，不知密谋了什么？周公将不利于幼帝，这话可不能乱说啊，传出去要掉脑袋的。周公将不利于幼帝，好恶毒的谣言！这是管叔等人离京前留下的礼物，目的就是搅乱人心，让你自乱阵脚。不过此时
我们还需要按兵不动。谣言已经传开，镐京上下必定人心惶惶，鸡蛋现在必定焦头烂额，无从辩解。这招高明啊！他回应便是心虚，不回应便是默认，人心难测，看他如何收场。哼，也不知王兄当年怎么想的，竟然想要将殷都夷为平地。这里繁华富庶，比稀土的生活好得多，怎能轻易付之一炬？鸡蛋那小子看似忠厚老实，实际上手黑得很，日后定然不会放过我们。哼，那就先下手为强，召集封地兵马，反了他。来人，叫五更那小子过来，说我与他有要事相商。三位大人，谋反乃是灭族大罪，此事关系重大，还需从长计议。从长计议倒也未尝不可，不过我看你们商人也得有命活到那个时候才行。大人这是何意？还请明示。我可是听说鸡蛋将拿着武王遗诏，要把殷都夷为平地，以绝商人后患。我们可是听说遗诏上写明要彻底铲除商人余孽。若非如此，我们何必冒这个险？都是为了自保啊！此话当真，鸡蛋真要对我商人赶尽杀绝。既如此，承蒙三位大人看得起，我加入，我商人旧部众多，定能助三位大人一臂之力。欺人太甚！王兄才去世多久，管叔、蔡叔就勾结五更谋反，他们竟然如此迫不及待。果然人心难测，给点阳光就灿烂。管叔等人果然按捺不住了。去吧，告诉鸡蛋与太师吕尚、管叔、五更等人近日活跃异常，商人正暗中调集兵马，另有夷人部落趁机作乱，需早做准备。是，大人。线放的已经够长了，他们的狐狸尾巴已经完全露出来了，是时候起兵平叛了。大兄，这样不正是坐实了我要剪除异己的谣言了吗？天下诸侯会如何看待我？老夫年轻，在朝歌时曾亲历一事，有两人因琐事结怨，其中一人便找来一小贩，让其去告官诬陷另一人吃了他3碗肉没给钱，被状告者为证明自己只吃了1碗肉，竟在众目睽睽下划开肚子取肉，最终因失血过多而亡。太师的意思是，这与我们现在的处境有何关系？何须在意他人看法？在那些内心阴暗的人眼中，无论你如何证明自己都是错的，与其纠结于谣言，不如果断评判，以正视听。啊，太师也看过《让子弹飞》，这段情节简直一模一样。让啥飞？老夫从未听过此等书名，小友莫要说些奇怪的话。鸡蛋不过如此嘛，二哥只是一个小小的计谋，说他要篡位，竟让他束手无策，犹豫不决。近日我已暗中联络我商人旧部，集结了数万兵马，只等大人一声令下，便可直捣镐京。哈哈哈哈！鸡蛋那小子拿什么跟我斗？他有禁军，我有封地兵马与商人旧部；他有诸侯观望，我有夷人相助。喝酒喝酒，优势在我。喝，优势在我，直捣镐京，推翻鸡蛋。管叔3人勾结五更谋反，意图颠覆大周社稷。
为保社稷安宁，我决意亲率大军东征平叛。末将愿为先锋，指导叛军巢穴，以报大周。三监是宗室至亲，手足相残，恐伤国本，还请周公三思。叛军势大，东征恐难取胜，不如割地封官，平息叛乱。哦，难道要眼睁睁看着叛军兵临镐京？哈哈，见过懦弱的，没见过这么懦弱的。今日割地，明日他们要天下，你也拱手相让？这管叔举兵叛周时，怎不提手足之情？你敢去说服他们放弃造反吗？老臣年迈，体弱多病，恐怕不能胜任此等重任。文王奠基，武王伐纣，大周基业尚未稳固，今日纵容叛乱，他日九泉之下，我等何面目见先祖？今日早朝到此为止，诸位当以大周社稷为重。此战必打，若不及时平叛，后果不堪设想。朝堂不少大臣心存顾虑，难以凝聚人心，支持东征。我有一计，可说服众臣。此计甚妙，定能顺利东征。小友智计过人，此计可解困境。诸位叔伯，大周已至生死存亡之际，五更勾结东夷，欲颠覆先祖基业。管叔三人是宗室至亲，动兵恐伤和气啊！他们是被五更蒙蔽，这是周人与商人的生死较量，绝非宗室之争。此乃父王遗宝龟，昨夜请示上天，以见吉凶。天意示警，东方有变，我军出击必大胜。此文向东，为作乱之兆；竖直向上，乃平叛之象。这卦象纹路复杂，当真如此解读？叔伯请看，天意如此，谁赞成，谁反对？遵从天意，全力支持周公东征，保卫先祖基业。愿支持周公东征平叛，保卫大周。多谢诸位信任，东征必胜。果然如大兄所料，这枚普通龟甲竟能凝聚人心。一切解释权在你。人们愿意相信的，从来都是能说服自己的天意与基业。老师，到上课时间了。上次讲到哈桑的神奇戒指呢？哈桑驾着小船，历经风浪，终于抵达了海外神奇岛屿。镐京乃我大周根基，幼主安危，朝堂稳定，就托付给二位了。此番东征，前路未卜，不知何时能归。殿下放心，只要老臣尚有一口气在，必保镐京万全，护幼主无忧。太师不必担忧，殿下若在殷都遇到两难之事，不妨打开此难，切记要在无人处细看，不可让他人知晓。此番东征有二位坐镇后方，我无后顾之忧。东征，出发！周公此次带兵东征，见风直指叛乱核心殷都。史书未详载战争过程，只留下殷都大乱、叛军溃败的记载。三监被俘，五更仓皇北逃。殿下，管叔、蔡叔、霍叔三人已被生擒，正在行宫看押，只是五更的逆贼。说下去，五更何在？五更昨夜趁城中大乱，带领心腹北逃。10万叛军盘踞殷都多年，为何我军兵临城下，竟不见像样抵抗？回殿下，据被俘叛军交代，昨夜殷都粮仓突发大火，
粮草尽毁。三监为推卸罪责，互相攻讦辱骂，甚至拔剑相向。部下见状，军心涣散，纷纷倒戈投降，故而未形成有效抵抗。鸡蛋，你我同父同母的亲兄弟，不过是为了摄政之位，何必赶尽杀绝？殿下，我们知错了，求殿下看在宗室血脉的份上，饶我等一条性命。毕竟是亲兄弟，杀之不易呀。你们暂且退下，容我单独想想。国有国法，家有家规。叛乱者虽为至亲，却坏国法，乱纲纪，不可轻饶。来人！殿下，三监勾结五更作乱，背叛大周，坏我根基，实在可恨。但念及兄弟之情，便止诛首恶，传令下去，处死管叔、蔡叔、霍叔，贬为庶人，终身囚禁，不得赦免。是。鸡蛋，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殿下，五更北逃已3日，若不趁其立足未稳追击，日后必成后患。是否派兵北上追击？传令大军，休整1日，即日开拔，北上追击五更。叛乱未平，我等绝不班师。平定三监之乱后，周公率军继续征战，耗时3年，彻底瓦解商人军事实力，将周朝统治推向原商朝全部疆域。如今四海安定，叛乱已平，但隐患未除。商族族群规模庞大，根基深厚，而多数盟邦与我大周只是松散联合，政令难以畅通无阻。若处置不当，恐再生祸乱。大兄和太师可有良策？你我3人背过身去，将各自的治国良策用1个字写在掌心，看看是否英雄所见略同。可，此提议甚妙。想到一起去了。太师阅历深厚，眼光独到，便由太师先讲这分字深意。为绝后患，当将商族化整为零。其族群庞大，不如将其拆分，散居到各地诸侯领地之中。地心残暴不仁，逆天而行，最终为你们商人招来亡国之祸。如今我奉上天之命，承大周先祖基业，废掉殷都旧地。即日起，我会将你们迁往各地，赐予土地耕具，你们可安心垦植，安居乐业。周王仁慈，我等感念，但心中尚有担忧。周王这是要借搬迁的计划，将我等分散各处，再逐一诛杀吗？放肆！四方为宾服的方国势力尚多，我大周若要杀你们，何须废此周者？传我命令，由吏部官员负责登记商人户籍，3日内完成搬迁筹备，10日之内务必启程。遵周王之命。太师何必急于回封地？您年事已高，留在镐京早晚请教，为您颐养天年。殿下已能独当一面，如今大周政通人和，这天下终究是你们年轻人的天下，该由你们放手去闯。你们看，这大周江山如今政通人和，百姓安居乐业，这是文王武王毕生所求的景象啊！这一切
全赖太师与大兄辅佐。若无太师运筹帷幄，冲锋陷阵，便无今日之大周。能与你等英才一同参与伐纣灭商，此生无憾。太师当年渭水钓鱼，愿者上钩的佳话，如今已被世人争相传颂。听说渭水边如今都多了许多效仿太师的钓叟。这世人倒是有趣，只学其形，未悟其神啊！老臣此去其地，虽年迈，却还能发挥些余热。东夷虽平，但海疆未静；商族虽分，但遗患犹存。东方之地，仍需有人镇守。太师是要替大周看守东大门，震慑四方。老朽虽迈，尚能执己，让你们能安心治理内政。长亭外，古道边，芳草碧连天，晚风拂柳，笛声残，夕阳山外山。大兄，这是什么歌谣？此为我羌人永别之曲。太师年事已高，此后你我与太师恐怕再无见面的机会了。大兄，我已决定，即刻启动营建洛邑之事。洛邑地处天下中心，可作为东都，震慑东方。此等押送移民的小事，交由官员即可，何须劳烦大兄亲自跑一趟？看看这洛邑营建的盛况，能为大周新都出一份力，也是我的荣幸。临时行宫已备好茶水点心，我与大兄秉烛夜谈，共商洛邑营建与大周未来。不醉不归。人心难测啊！本以为管叔伏诛，叛乱平定之后，那些周公将不利于幼帝的议论会就此消失，没想到至今仍未平息。这也是我此次亲自押送移民前来的目的之一。莫非大兄也在怀疑我贪恋权位，不愿还政？你小子竟然把我当成要看你到底吃了几碗肉的渔民，我岂会不知你的坦荡之心？太师当年的教诲，我始终铭记。不过等洛邑营建完成，各项制度稳固，我便会正式还政于姬宋。到时候，周人的都城便正式定于洛邑之地，以振天下。周公辅政第7年，洛邑营建出城，姬旦以摄政王身份宣布册封弟弟，姬封为魏侯，镇守殷商旧地。今日封你为魏国国君，镇守魏地。临行前有3件事要交代于你，务必牢记。兄长请讲，臣弟定当铭记于心。其一，魏地多殷商旧民，民风复杂，政事之上当多咨询商人长老，但刑狱之权必须独掌于你，不得假手他人，以防生乱。臣弟明白，恩威并施，方能安定民心。其二，务必严令禁酒，商人因酒误国，此乃前车之鉴。谨记兄长教诲，必以禁酒为第一要务。其三，若你不听教诲，纵容乱象，致使魏国生乱，动摇大周根基，便是至亲也难逃死罪。臣弟定当恪尽职守，严于律己，不负兄长重托，与大周信任。臣姬旦辅政7载，今大周根基稳固，新都落成，特今日奉还朝政于陛下，愿陛下勤政爱民，国泰民安。叔父7年辅政，居功尽瘁，功在社稷，恩在万民。侄儿永世不忘叔父之功。报陛下，东夷之地突发叛乱，叛军聚众数万，已攻占数座城池，请求朝廷速发援兵。好，我大周刚定，竟有逆贼作乱，我愿亲征平叛，以立军威，还请叔父与老师坐镇洛邑，稳定后方。陛下征夷大胜，此天子征夷尊，为陛下庆贺，为大周祈福。爱卿有心，东征已毕，无事退朝吧。张老爷喜天灵儿，府前广场举行祭祀大礼，
快去沾喜气。大周早尽人迹，为何此处还在举行？难道商人可违抗国法？上有政策，下有对策，暗地里贵族办大事都做，不被官府撞见便罢了。好，好，好，竟敢视我大周国法如无物！明令禁绝人迹，尔等竟敢阴奉阳违！今日亲眼所见，还敢狡辩？陛下恕罪，容我等彻查，必将元凶绳之以法。限你等在我离开前处置妥当，再敢违抗国法，定斩不饶。商人阴奉阳违，搞人迹，此风断不可长。若不严惩，何以服众？陛下不必动怒，商人陋习改之非一日，此事交我处理，定严惩不贷，以正国法。劳烦王叔，此次归来为何未见老师？往日他总会来见我。大兄归隐西岐，半生操劳后，只想在渭水边垂钓，安享晚年。老师好雅兴，待朝中事平，我定去西岐陪他垂钓，听他讲当年故事。好久没有这般惬意了，想起幼时跟兄长们渭水摸鱼的日子。辅政7载，平叛定法，你耗尽心血了。父王，王兄早逝，我若不管，大周基业恐毁于一旦。7年摄政王，权倾天下，不曾迷罪。大兄居功甚伟，却归隐，为何不恋高官厚禄？权力如渭水浪，转瞬即逝。我所求不过心安。父王，王兄、太公都走了，还念着西岐议事的日子。一代人老去，总有人正年轻。我们铺好路，大周自会代代相传。剩余了，但快拿抄网。来了，多年不碰，手脚都生疏了。论钓鱼，我可比太公厉害多了。今晚别走了，清蒸渭水鱼，与你一醉方休。哈哈，太公直钩钓明主，大兄弯钩钓自在。好，今日不醉不归。学生拜见老师，久未探望，老师身体康健否？陛下今日怎么得闲来这渭水边？后经政务繁忙，不必特意为我奔波。早应该来拜访老师了，只是要送给老师的礼物一直迟迟未成，耽搁了些时日，心中甚是过意不去。哦，陛下身为天子，能有什么礼物要送给我这归隐之人？倒是让我好生好奇。抬上来。丁，检测到关键文物核尊，宿主已完成终极任务，见证周礼确立，传承华夏文明。任务评级 S+。老师看这底部的铭文是学生亲自拟定，请能工巧匠镌刻而成。好，我徒有心了。如今你已经成长为一个心怀天下、懂得传承的出色君主了，我心甚慰。
全赖老师与王叔悉心教诲，才有今日之大周，才有今日之击颂。学生不敢忘本。今日先别着急离去，咱们爷俩好好喝几杯，就用我昨晚钓的渭水鱼下酒，聊聊这大周的未来。谨遵师命，今日便陪老师一醉方休。没想到，这便是后世流传千古的何尊宅兹中国4个字，承载了多少岁月与文明啊！任务圆满完成，不知宿主有何感想？这段跨越1000年的历史见证之旅，是否如……喂，听说了吗？原来当年的太师吕尚根本不是凡人，乃是昆仑山元始天尊座下弟子，道号姜太公，奉命下山辅佐武王伐纣灭商。你这都落后了，城东聚贤楼的叔叔先生早都把这段编成《封神榜》了，昨晚都说到水淹陈塘关了。书接上回，话说那截教通天教主为保殷商，设下10绝阵阻拦西岐大军。姜太公无奈，请来玉虚宫12金仙破阵。只见广成子记起翻天印，金光万丈。我乃3塔海会大神哪吒，你这杨戬休要猖狂，今日定要与你分个高下。诸位爱卿，有事准奏，无事退朝。启禀陛下，近日镐京城内四处流传说，当年伐纣灭商乃是仙人下凡应劫，将太师等说成仙神转世，街头巷尾都在谈论，恐乱了民心啊！哦，竟有此事，可知是何人所为？竟敢编造如此荒诞之言！回陛下，经属下多方查证，始作俑者是周原先生。大兄，那传遍镐京的《封神榜》，当真是你所为？你为何要编造这些仙神鬼怪的荒诞故事？你说，3000年后，后人会不会真以为有仙人下凡，助我大周灭商？何止3000年后？今早我入宫途中，还听闻城西百姓已经在家中供奉太师的神位，日夜焚香祷告，祈求风调雨顺、五谷丰登呢。你这恶作剧，怕是要弄假成真了。真实的历史太过沉重，满是刀光剑影、血雨腥风，就让后人去评说吧。或许有一天，这些充满想象力的故事会比冰冷的史实流传得更广更久。任务完成，文明传承达成，请说最终愿望。我要回到原来的时空。确认放弃羁绊返回，选择不可逆。使命完成，大周无需我了。启禀陛下，周原先生失踪了。什么？失踪了？仔细说来。渭水茅庐空无一人，搜寻无果。备车马，朕亲自去茅庐。老师从不轻易离开，他去了哪里？陛下，土墙有字。伙计，这堆老铜料能值多少钱？都生锈了，给个5元吧。我是博物馆的，30块钱送馆可好？哇哦，没问题，这就送过去。文物展意义重大，做好清理鉴定。请放心，我亲自负责，绝不纰漏。咦，这青铜器内壁有字。
明文载千柴史时，命名为何尊。我真的回来了。真是一场有趣的经历。